OK，当初呢是在2016年九月，有一天我就喉咙不舒服，然后就去看医生了，然后结果医生看了，他就跟我说他会写一封信给我，叫我去医院做一个详细检查，然后我不知道什么事，然后他就跟我说我的甲状腺的部位这边肿了一块出来，而我之前是一路来都没有发现的。就这样子，我就去了一家私人医院去验血，然后做了 CT scan。这一边我 share 一下那个我看医生的那些信给你们哈，一下子啊。出了一点技术问题，对吧？不好意思，没问出了一题，点技术问题，不好意思。没问题。你那边看得到吗？好，我们请我们的工作人员把他ET 的这个报告 share 出来给大家看，好不好？OK，那时候呢，就是一到了医院就见了那个专科医生呢，就是ENT specialist，然后他就帮我验血，因为是要验看我有没有甲状腺就是 thyroid 的问题，然后接下来他就说最好我可以做一个 CT scan，就做一个 CT 扫描，做了全部东西过后就在那边等他的报告出来，然后。同时，他也抽了里面的血出来化验，他要确定是良性还是恶性，是什么类型的肿瘤，是水瘤还是肿瘤？过后呢，就大概等了一个月的时间，我才拿到我的报告，然后就回去医院拿报告，然后他就跟我说是良性的水瘤。不过他建议医生一直建议我开刀，因为在我化验过后呢，整个水瘤变成很硬，而且有肿大的情况。结果呢，你们现在看到箭头的部位就是那个水瘤的，那个水瘤肿出来。而且我很粗心大意，我从来没有去注意到我颈项有这么一块东西。然后。第二面那个信那一边呢，就是医生给出来的那个报告，它里面就有写到说，中间那一段呢，就有写到说，我的那个水流大概是21 mm 乘22 mm 乘21 mm，基本上它就是像一颗鱼丸那么大颗，就在我的甲状腺那一边，然后一半是在外面，一半是在里面。CT scan 那边会有，在下一张的 slide 呢，它有写到很清楚，就是它的那个 size，就红线画起来的那个圈。然后在下一页的 slide 呢，你就会看到，就那时候我做的那个 CT 扫描，对，就是红色圈圈起来的那一个，22.2 mm 乘21.1 mm，这一个是在2016年的九月。9月8号，看到九月然八后号。呢，就对对，就这样子。过后呢，医生就一直跟我就10月回去拿我的那个血液的化验报告，然后就一直到11月，跟医生商量了要动手术是在11月。11月因为在安排手术的日子。跟医生发生了一些问题，就因为医院方面一直 postpone 我动手术的时间，而且是一天打了3次电话给我，跟我换了3次时间，变成说我很害怕，我真的没有信心，我就直接跟他说取消了，我不要做了，我不要动手术了。
那一个时候呢，就要感谢我的贵人 Carol，他就介绍我，他就说，不然你试试看吃 Alpha Hex 啦，这个是爱康的产品。之前他从来不敢跟我说，叫我吃保健品之类的东西，因为在我人生40岁之前，我从来不吃保健品，而且我对传销行业啊、保健品这些东西是蛮反感的。可是当时候呢，就因为手术已经决定不要动了，然后就担心它会恶化。然后就死马当活马医就好了，接受了，试试看 Alpha Hex。我那时候连 Alpha Hex 是什么我也不知道，他只是跟我说这个吃了会对某些水流肿瘤会很好有帮助。我就这样子吃，每天吃3次，每一次2粒。就这样子大概吃了1个多月后呢，我发现到那个硬化了的水流开始软了，它开始软化了。哎，我就比较有信心，又再继续的吃，然后大概吃了到了，就是大概在第2年的农历新年之前，我发现到我摸不到那里水流了，然后我很开心，我就打电话跟我妈妈说，妈，我摸不到那里水流了。然后我妈妈就跟我说，这样子过了农历新年，你再去医院，再重新去检查一次，然后这一张 slide 呢，就是下一张 slide 啊，这一张 slide 呢，就是我去了另外一间医院，那个医生帮我做扫描的啊，大家看得到了，其实是三瑞 Medical Center。这一张是2017年的3月，我在那边扫描过后呢，医生说我的甲状腺基本上没有任何问题。都是很正常、很普通，然后他就问我说：“我到底之前的那个报告是怎样写？”我就拿回给他看，然后他也觉得很神奇，他就问我吃了一些什么东西，我就跟他说我也吃一些保健品啊，就蘑菇菌类的精华之类。我那时候也不会说什么是 alpha，然后他就说很好啊，这样的东西很好，你就继续。就这样子呢，我就一直接着服用。到现在呢，当然我没有当初那么吃那么多，就是一天吃6粒啊。我现在大概是一天吃2粒到3粒，就给自己身体的免疫力平衡。其实很感谢这一个发现了这一件事过后呢，其实我才知道说，其实人生有时候是。真的，你不要太过福建人讲的 TT，就是你不要太过顽固，你需要去接受一些新的东西，去了解。我就是从这一边才了解到说，原来爱康的保健品是真的有它的 quality 在那一边，而且是真正的帮助到了我。我今天在这边做分享，是希望帮助到更多的朋友，更多的人。如果你们的身体发生了某些东西，某些事情，你们除了到医院检查，第一个医生，你们最好再找到另外一个医生，就是在拿 second opinion 第二个意见，然后需不需要动手术什么之类的，你可以尝试找保健品，爱康的保健品每一样都有保证，然后希望今天的分享呢可以帮助到大家。